观众们应该都还记得电影《奇袭》中这段捉舌头，这位勇敢坚毅且不失幽默的一班长。今天视频的主角就是有着我国首长专业户之一的演员邢吉田。邢吉田原籍山东，1926年出生于辽宁营口，父母都是从事体力劳动，从小就非常懂事的邢吉田早早就扛起家庭的重担。1948年22岁的邢吉田加入革命队伍，在东北军区文工团任演员。1957年受八一厂导演郝光和刘培然邀请参演电影《黑山阻击战》，在片中扮演雷师长。我有点不明白，为什么不抓住锦州长城刚刚解放，面前的敌人正处在动摇混乱这个机会，我们出击他一下。我们侧翼不是还有兄弟部队两个纵队吗？我们的兵力啊并不比敌人少多少。邢吉田因出色的表演和极高的敬业精神，在1958年正式调入八一电影制片厂。同年依次出演李叔田执导的《海阔天空》，扮演刘部长。去吧，找他们生产科长，叫他们尽量给你们解决。现在军舰自己修了，海军修船厂已经接受外来订货了。支援生产建设嘛，是咱们军队的本分。来，史文志导演的《渡江探险》饰演政委。现在正是洪水季节啊，渡江嘛是比较困难，可是更大的困难，就是要在七一以前登上这座高峰，并且在江上架上一条流索，给我们的施工部队开辟一条上工的道路。现在的情况是，我们后面有几万大军呢，正在向前推进，而拉萨的人民和同志们呢，也正在日日夜夜地盼望着我们能够很快地赶到，任务是相当紧迫。王兵执导的《返老还童》饰演范副局长。这个病啊，快20年了，白天黑夜睡不着觉，真苦恼啊，安眠药已经对我不管用了。也难怪，我求遍了中西名医，也不过都是这样。你们当医生的应该知道一个病人失掉了工作能力的痛苦，我跟你说这些有什么用啊。与孙道林合作电影《永不消失的电波》，扮演孙明仁。有一个同志需要你帮助他去应付环境。好啊。是个男同志，他是从别的地方到上海来的，你就归他领导。你知道我们为什么一定要叫你去呢？这是一个非常艰巨的工作，党相信你一定能够完成。阎继周导演的《一日千里》饰演作家。我是搞写作的，这回下放到农村，得好好的向工农同志学习啊，努力来改造自己。这回要不下放啊，我们这个脑袋都快变成葫芦瓢了，里边连一点内容都没有了。1959年参演王新刚主演的《海鹰》，扮演吴大伯。那就直接揍他，让那个美国军舰呢也带几个窟窿回去。不是我老汉夸口啊，只要是革命需要，就是掏个龙王爷的眼珠子我也办得到。什么美国军舰呢，那都是磨坊里的毛驴，他就会嗷嗷的叫，一上阵就拉稀。与张永守合作电影《赤峰号》饰演司令员。要打，我们就要打得准，打得稳，打得狠，一定要把他们打死打沉。你作战勇敢，从陆军到现在立过很多次战功，这都是好的。可我也担心你一点，就是遇事好冲动不沉重。1960年参演史文志执导的《三八线上》，扮演上校。同志们，敌人虽然被我们打败了，但是他们并不甘心，他们会随时制造新的战争阴谋，我们必须随时提高警惕，保卫我们的胜利果实，保卫亚洲和世界的和平。同年在电影《奇袭》中扮演一班长。那位长官呢，也太认真了。来来来来，我帮你修，修好了咱们一块走。你懂啊？
这碗饭吃了十几年了，小毛病好修啊。老邢，你给说一说嘛。哎，好吧，上车吧。1961年与刘江合作的出演《突破乌江》，饰演狄旅长。这次蒋介石亲自出马，可见他对咱们贵州的局势还是十分重视的啊！这一回可就看我们的了。只要我们守住了乌江，消灭了共军，既保住了实力，又讨了蒋介石的好，兄弟，还不全靠各位捧场吗？1962年出演电影《英雄坦克手》，扮演参谋长。参演张良主演的《哥俩好》，扮演红军长。话虽简单呢，可是含义深刻。哎，小文同志，赶快记下来，这对你将来的创作呀是会有好处的。想练好射击，想当武好战士，这都是好的嘛。可是不能把帮群众干活看得不当回事儿，哈哈，要帮助他提高觉悟。1963年出演王新刚、王小棠主演的《野火春风斗古城》，饰演周大伯。那是鸡蛋碰石头，咱们碰得过吗？我吃亏就吃在这个脾气上。现在这个年头啊，我看透了，就得像下棋似的，直跳不行，咱们就横着走，前进不得，咱们就退一步。遇事啊，还是得忍着点。1965年参演田华主演的《秘密图纸》，饰演丁局长。值班员注意，火速通知各地的关卡和港口，今天上午9:30，一只黑色的公文包在车站被窃，里面有99号秘密图纸。这个图纸关系到国家的重要机密，一旦被敌特运到国外，将对我国国防和人民生活带来严重的后果，命令他们严加检查和封锁。出演电影《白求恩大夫》，扮演于部长。俺很小的时候父母就死了，家里很穷，年老的祖母只好把他送到地主家去放牛。8年前红军走过他的家乡，收留了他。在红军里他抬担架，在火线上背伤员，负过3次伤，立过2次功。之后邢吉田被迫复员返乡，接受劳动改造。70年代初恢复名誉后，调入珠江电影制片厂，在这里逐渐将工作重心转向幕后。1975年出演刘欣执导的《小罗号》，饰演陈书记。你们到岛上来钻探石油，对我们的鼓舞很大呀！你看，大人孩子全轰动了。1978年出演刘晓庆主演的《同志，感谢你》，饰演老方。杨杰上大学的事儿，你考虑怎么样了？这两天老是哼哼唧唧的，一个劲嘀咕着要去上大学。你看这个事儿，我就知道你会同意的。1979年自导自演电影《海外赤子》，扮演司马威。作为一个演员，勇敢自信是起码的条件。怎么还没上阵就想退却啊？之后接连导演了《山菊花》《你在想什么》《五十人传奇》等电影。1988年自导自演电影《血洒天涯》，扮演张杰。本帅爱才如命，你若愿降，我就免你一死。难道你也不顾惜你手下这4个人的性命？你若不降，我就先杀掉他们。1994年参演陈国军执导的《慰安妇74分队》，扮演伊东太郎。这也是邢吉田所出演的最后一部电影。邢吉田善于塑造我军首长，与陈赓、李岩、张中英、张凤祥、李波等演员都属于首长专业户。80年代之后开始从事导演工作，导演电影《海外赤子》，曾获文化部优秀影片奖，可以说攀上了事业的第二个高峰。遗憾的是，邢吉田于1996年逝世，享年70岁。观众会永远记住那个经典的一班长。关注我，带您进入老一辈电影人的世界。